痛，好痛！孟明轩从一阵剧烈的疼痛中清醒，抬眸却对上一双愤怒隐忍到猩红的眼睛。九哥，怎么会？他不是死了吗？可他怎么会在死后见到九哥？难道九哥也死了？不可能的，他那么厉害，殷婷不可能杀得了他，所以应该是他的死后幻觉。他红唇轻颤，九哥。孟明轩，你为了一个殷婷敢这样伤害自己，你对得起我？研墨九死攥住孟明轩被红酒瓶割破的手腕，俊美的脸庞染上浓浓的戾气。平日里磁性低沉的嗓音饱含压抑的怒火，包厢内没有一个人敢发出声音。原本陪研墨九喝闷酒的三个好兄弟聂子阳、唐军、封奕林全都沉默看着这一幕。这场博弈最终输的还是九哥，只因孟明轩以死威胁，而九哥不可能眼睁睁看着孟明轩死。孟明轩怔怔地看着满面怒容的男人，心底是惊涛骇浪的震惊。他被男人死攥住的手腕传来两种不同的剧痛，他忍不住朝疼痛不堪的手腕看去，这一看却令他瞳孔骤缩。那本来光滑白皙的手腕上出现了一道很深的割伤，是新鲜的割伤，因为伤口正在流血，许是伤口里有玻璃渣子，所以那种剧痛让人无法忽视。而另一种痛，是因为男人攥着他手腕的力道过大，他腕骨都几乎要断了。孟明轩神色微微恍惚，好熟悉啊，这一幕好熟悉，像极了他22岁大四毕业那年，因为殷婷在毕业典礼上向他求婚，轰动了整个校园。他甜蜜地接受了殷婷的求婚之后，以死逼迫研墨九答应他和殷婷结婚的时候，他记得当时他闯进研墨九平时喝酒的包厢，在研墨九冷冽地拒绝他嫁给殷婷之后，抡起一个红酒瓶就在桌角上敲断了，然后他用断裂的那半截酒瓶割伤了自己的手腕。那是他第一次看见研墨九阴厉可怕的一面，他第一次让他疼，第一次当众吼他。最后，他同意了他和殷婷结婚，而从那一天开始，他再也没见过研墨九，就连他和殷婷的婚礼，研墨九作为和他相依为命10年的家人都没有出席。孟明轩呆呆地看着面前真实到不像是梦的俊美男人，心底震撼非常。难道他重生了？他重生到了和殷婷结婚之前，重生到了对研墨九以死相逼的那天晚上。